感染新冠咳嗽老不好，一味中药巧搭配，调理反复咽痛咳嗽，它就是罗汉果，能清热润肺、利咽开阴。如果你从感染后开始出现反复的咳嗽、咽痛、声音嘶哑等症状，甚至阳康半个月后还没康复，那今天就和大家分享罗汉果的3个搭配，大家可以辩证选择。第一，如果你咳嗽的同时伴有喉咙痛、口干、口臭，可以用罗汉果搭配金银花5克泡水喝，可以清热润肺，适合风热咳嗽的人。第二，如果你咳嗽、咳痰、打嗝、腹胀、没食欲，可以用罗汉果搭配陈皮5克泡水喝，可以理气健脾、化痰止咳，适合脾虚痰湿的人。第三，如果你只咳嗽不咳痰，或者痰少而黏，还伴有头痛、咽干、喉咙痛等症状，那可以用罗汉果搭配菊花5克、百合5克一起煮水喝，可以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，适合风燥咳嗽的人。